大家好，欢迎来到汉语慢时光。很多人问我，中文这么难，你是怎么坚持学下来的？你背过单词，你学过语法，你也听过很多课，可是到了真实生活里，你还是会突然不知道该怎么说。今天这一期，我想跟你聊一聊，我是怎么在生活中学中文的。不是学习方法，也不是速成技巧，而是一些非常普通，甚至有点不起眼的小事。如果你现在正在学中文，或者已经在中国生活一段时间了，我相信你一定有过这种感觉。你不是没学，而是学得很慢。你不是不会，而是用的不多。这一期我也准备了一份小讲义，里面有一些我刚刚用到的句子和表达，你听完之后再回头看，会更清楚。好，那我们慢慢开始。第一件事，中文真正开始是从小事开始的。很多人以为学中文要从很正式的地方开始，比如上课、考试、语法、词汇表。但对我来说，中文真正开始的那一天不是在教室里，而是在便利店。那天我买东西结账的时候，店员看着我说了一句：“要不要袋子？”这句话其实非常简单，但我当时站在那里，脑子是空的。我听见了声音，但我没有反应，因为我在心里翻译，他问我要不要什么。等我反应过来，他已经开始给后面的人结账了。那一刻，我才意识到，中文不是等你准备好了才出现的，它是直接发生的。后来这句话听多了，我就知道了，你根本不用想，只要回答一句要一个，或者不用谢谢，就是这样的小事。但正是这些小事，让我觉得中文不是书上的，是生活里的。第二件事，不要等说完整，先说出来。很多学中文的人，包括以前的我，都有一个习惯，就是在脑子里把一句话想完整了才敢说。问题是，你永远想不完整。你会想，这个动词用对了吗？这个语气会不会奇怪？这个词是不是太书面？结果就是，你一句话都没说。后来我发现，其实生活中的中文从来都不完整。中国人自己说话也经常说一半，停一下，再补。所以我开始给自己一个新规则，能说多少说多少。我想说，我最近工作有点累，所以想周末休息一下。但我只会前半句，那我就说，我最近有点累，周末想休息。够了，对方懂了，我也松了一口气。慢慢的，我发现，当我不追求完美句子的时候，反而更敢说，也更常说。而中文就是在这种不完美里慢慢变自然的。第三件事，听中文不要一直想着怎么回。这件事对很多学习者来说真的很重要。以前别人跟我说中文的时候，我表面在点头，心里却在想，等一下我怎么回？我要用哪个词？我这样说会不会很奇怪？结果是，对方说完了，我更紧张了。后来我试着换了一个方式，我告诉自己，现在不用回，先听，只听大概就好，不需要每个词都懂，
慢慢的，我发现一件很有意思的事。中国人说话其实很照顾你。如果你没听懂，他们会换个说法。如果你没反应，他们会再说一遍。重点常常会重复出现。当你真的开始听，而不是准备回答，你会听懂的越来越多。第4件事，学会接受，慢慢来。这是我学中文过程中最重要的一件事。一开始，我每天都会问自己，我为什么还没进步？我是不是学得太慢了？后来我发现，这些问题一点用都没有，因为中文的进步本来就不是每天都看得见。它更像是你突然有一天发现，这句话我不用想就听懂了，但你说不清是哪一天开始的。所以，我开始学会对自己说一句话，慢慢来，不是安慰自己，而是真的接受这件事。你今天听不懂的，可能下个月就懂了。你现在说不出来的，某一天会很自然地说出来。这种变化一直都在发生。第5件事，把学中文当成认识人的方式。后来，我慢慢发现，我学中文不只是为了会说话，而是为了理解人。比如，中国人不太直接说拒绝，很多关心是通过行动表达的。一句多穿点，可能不是提醒天气，而是在关心你。当你用中文生活久了，你会发现语言后面是一种思维方式。而当你理解了这一点，你会对中文更有耐心，因为你知道你不是在背一门语言，你是在慢慢走进一种生活。第6件事，不要把中文当成随时都要表现得很好的东西。我想先问你一个问题，你可以在心里回答。你有没有这种时候，你明明会一点中文，但在某些场合反而更不敢说？比如人多的时候，比如正式一点的时候，比如对方中文说得特别快、特别标准的时候。我以前特别明显，在熟人面前，我还能随便说2句，可一到陌生人或者稍微正式一点的场合，我整个人就开始表演模式，脑子里只有一个声音，我要说得好一点，结果就是一句话也没说好。后来我慢慢发现一个问题，我把中文当成了一种展示，好像一开口就代表水平，一说错就代表失败。但生活不是考试，中文也不是用来打分的。有一次，我在路边问路，那天我真的很累，中文也说得乱七八糟。我只记得自己说了类似这样一句：那个地铁怎么走？说法不完整，语序也很奇怪，但对方完全听懂了。他甚至没有纠正我，只是直接指着前面说：直走，然后左转。那一刻，我突然意识到一件事，原来生活里的中文是很宽容的，它不要求你完美，它只要求你愿意开口。第7件事，你以为你在学语言，其实你在学怎么不着急。学中文这件事很容易暴露一个人的性格。我以前是一个很着急的人，学东西想快，看结果想马上，可中文偏偏不是这样。有很多词你第一次听不太懂，
第二次听好像有点熟，第三次听你能猜个大概，第四次你才真正明白，它不是学会的，而是熟了。有一段时间，我每天都会给自己压力，今天学了几个词，今天有没有进步？后来我发现，这种想法只会让我更累，反而是在那些我没有刻意学的时候，中文进步的最快。比如走在路上听别人聊天，比如坐地铁听广播，比如随便刷视频听一句熟悉的表达，那种感觉不是我学到了，而是这句话我懂。慢慢的，我开始接受一个事实，中文不是靠用力，而是靠时间。第8件事，重复其实是生活送给你的礼物。很多人说中文好难，重复太多，但后来我发现，正是这些重复救了我。你会发现，生活里的中文其实一直在重复同一批东西。买东西的那几句，看病的那几句，问路的那几句，寒暄的那几句。刚开始你觉得怎么又是这句？后来你会发现，幸好还是这句，因为正是这些重复，让你慢慢不用翻译，你不用再想这句话什么意思，而是直接反应。当你到了这个阶段，你会突然发现一件事，你不再那么害怕中文了。第9件事，中文变好，往往发生在你没注意的时候。我记得有一天，朋友跟我聊天，说得很快。聊天结束后，我突然意识到，我刚才一句英文都没用。而且更重要的是，我没有觉得累。那一刻，我没有兴奋，也没有觉得成功。我只是突然意识到，原来我已经走到这里了。学中文最奇怪的一点就是，你很少有通关的感觉，它更像是你走着走着，回头一看，发现自己已经走了很远。如果你现在正在学中文，如果你觉得慢，觉得乱，觉得没方向，我真的想对你说一句，你现在的状态一点问题都没有。你不是停止，你是在积累。语言不是每天都有反馈的东西，但它每天都在你身体里发生变化。哪怕你只是今天听懂一句，敢说一句，没有逃避一句，这些都算数。如果你问我，生活中学习中文最重要的是什么？我会说，不是效率，是持续。每天听一点，每天用一点，每天和中文待一会儿。这些看起来很小的事情，最后都会连在一起。中文不是一天学会的，生活也是。所以，对我来说，生活中学中文不是我学会了什么，而是我什么时候开始不那么紧张了，什么时候开始愿意慢一点了，什么时候开始把中文当成生活的一部分了。如果你愿意，可以继续陪我一起用中文记录生活，用生活理解中文。这里是汉语慢时光，我们不着急。学习讲义。如果你在学中文，这一期我也准备了一份小讲义，里面有一些我在播客里真实用到的句子和表达。你可以先听完整期节目，
再回头看这份讲义，很多地方会一下子变得很清楚。这不是一份背单词的讲义，而是帮你把生活里的中文慢慢听懂，用出来。本期你会学到什么？通过这一期关于生活中学习中文的几件事，你可以学会用中文讲学习语言的过程，而不是只说结果。听懂并使用生活中非常常见，但书本里很少系统教的表达。用比较自然的方式说出困惑、适应、变化、习惯。理解为什么生活本身就是最好的中文教材。生活中常出现的核心词汇。学习相关，学中文 learn Chinese， 练习 practice， 进步 make progress， 习惯 habit， 方法 method。 例句：我不是每天学很多，但每天都会用中文。学语言最重要的是养成习惯。生活场景。生活 daily life， 场景 situation， 交流 communicate， 听不懂 can't understand， 说不出来 can't say it。 例句：生活里的中文比课本里的真实。有时候我听得懂，但说不出来。感受与过程。慢慢的 slowly， 一开始 at the beginning， 后来 later， 紧张 nervous， 自然 natural。 例句：一开始我很紧张，后来就习惯了。中文不是一下子变自然的。播客里反复出现的重要句型。这些句子不是语法重点，但在真实中文里出现的非常多。句型一开始，后来。一开始我总是想翻译，后来我不太翻译了。用来表达学习过程和变化，非常生活化。句型对我来说，生活就是最好的中文课。用来表达个人感受，比我觉得更自然。句型不是，而是。不是我不努力，而是我用错了方式。常见结构，用来解释原因。句型慢慢发现。我慢慢发现，我开始用中文思考了。非常适合总结一段经历。结合播客的听力引导，在听播客的时候，你可以试着注意：他提到了哪几件生活中的小事？哪些地方他说不是为了学中文？他什么时候开始觉得中文变得自然了？不用全部听懂，听懂一部分就已经很好了。跟读与口语练习，请试着大声说出来。你平时在哪些生活场景里用中文？你学中文时
最难适应的是什么？3. 你有没有某一刻突然觉得自己进步了？提示：不用追求复杂，完整说一句就够了。6. 从学到用的表达替换。试着把下面的句子说得更生活一点。我学习中文，我在生活中学中文。我听不懂，有时候我真的听不太懂。我中文不好，我的中文还在慢慢进步。7. 本期核心想法。这一期你不需要记住很多新单词，你真正需要记住的是，中文不是只在书里，进步不是每天都能看到，生活本身就在教你中文。正如播客里说的那样，你不是在等中文变好，而是在生活里一点一点走向它。汉语慢时光，和中文一起慢慢来。